迎跟我们一起来米其林大发现，寻找台湾在地的好味。首先来到的是在嘉义，在嘉义一般来讲好像都要先吃鸡肉饭，但除了鸡肉饭之外呢，还要推荐你的是香菇肉羹。嘉义的肉羹呢，它强调的是比较浓稠，而且是真材实料。接下来这一家店呢，它卖肉羹一卖就是60年，它坚持是老味道之外呢，还力求与时俱进，改良原料，保持老味道。时间店员盛肉羹的手没停过，加一些汤给你哈，所以拢食食它都包了哈，对啊，都包，哎，包你两个人就讲，两个人吃，对啊，好食。河巴吼真甜啦，对啊，味道很特殊，囡仔食到真啦，规个咸汫拢食起来拢安尼，感觉绵绵啦，袂讲安尼足粗足迄落个安尼。光靠一味香菇肉羹，老店一卖就是60年，能传过三代。老板说，全因为用料实在。当天现切的，这样它的肉会更有嫩度，更嫩度，对，吃起来口感会比较好。肉羹要好吃，老板说肉很重要，所以当年阿公才会坚持不掺粉，用咖型把大块大块切做肉羹。菇有特别讲究，就是有，它都是进口的，因为进口的特别比较香，成本也比较高。台湾的也蛮好，但是味道没有进口的那么。为了让汤头更浓郁，第三代老板稍稍改了阿公的食谱，改用进口的香菇增加气味，甚至就连白菜的用量比例也重新调整。调整，例如说菜的比例会放比较多，大概增加多少倍？多1.5倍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样比较不会那么变水水的。吃米粉的那个需求比较大，对，像这个米粉也有很特别。有，我们试过很多家，然后这一家纯手工，它比较入味。时代在改变，客人的胃口也在改变。卖了60年的香菇肉羹，在时间洪流里微微调整，保持住当年的原味，也开创出更现代的好味道。中国八大菜系之一，今天为您介绍的是江西安徽的徽菜，经典菜色非常多，其中料理变质的食材更是一绝，像是毛豆腐、臭鳜鱼等等，经过发酵腌制，再经过烹煮，味道是又臭又香，让人难以拒绝。来到了这个古徽州市县这个老街上，不吃毛豆腐，那等于白来一趟。说到中国八大菜系之一的徽菜，一定得提这一道毛豆腐。当地人的料理方法很简单，煎到外皮金黄就可以吃了。好，你看，哎呀，金黄色的，漂亮是吧？哎，这虎皮豆腐香不香？声色俱全，哎，声色俱全，声音，哎，颜色，味道。可以吃辣的人最好再加上辣酱和葱花，更是喷香扑鼻。只是这道豆腐看来香酥美味，却似乎和这毛字扯不上边。让我们去看看毛豆腐的名号到底从何而来。做毛豆腐先得有好豆腐。歙县的吴胜礼夫妇做了20几年的豆腐，他们示范用新鲜黄豆加上山泉水，先熬出浓浓的豆浆，再点上盐卤制作豆腐的过程。只是做好了豆腐块，最关键的发酵过程才要开始。黄山的冬天阴冷潮湿，烧上炭火是为了增加发酵房间的温度。为了使豆腐发酵均匀，每天还要将底层的倒到上层。就这样，在空气、湿度、温度的作用下，豆腐发生着变化。
经过五六天的时间，小小豆腐块变了大模样。哇塞，哇塞，这个毛真的非常好。在秋天的时候啊，我们那个毛的话呢要短一点，那个叫虎毛。你看这种毛的话比较长了，你看又这么白茸茸的，这个叫什么毛？像什么兔毛？兔毛，对了。原来经过发酵过程，豆腐生出了细长洁白的绒毛，它属于真菌的一种，据说含有丰富的维生素，又能提升鲜味。而食用轻微变质的食材，似乎是徽州当地独特的饮食习惯。与毛豆腐一样，臭鳜鱼也是一绝。最早，鳜鱼是徽商从长江边运到徽州的，为了保证鱼的新鲜，在运输过程中间隔一段时间就要给木桶里的鳜鱼撒上盐水，目的是保鲜。这样经过几天，鳜鱼最初的臭味也就形成了。臭鳜鱼本来的名字叫盐鲜鳜鱼，因为在徽州土话里盐鲜就是臭的意思，后来就干脆叫做臭鳜鱼。在制作过程中，腌制当然是最重要的一道工序。腌鱼的时候呢，必须要把每一个部位啊全部都要抹到位，咸味啊让它吃透进去。这个腌制时间大概在7天左右，根据天气的不同而变化而定。烹煮的时候以大火先炸，为的是烹煮鱼皮使肉质有弹性。接着爆香葱蒜，加入五花肉和猪油，炒好配料，再放入煎好的臭鳜鱼，加水烧上十几分钟就可以了。徽州的臭鳜鱼呢，它主要就是说这个口感特点呢，就是说呈蒜瓣状，口感呢非常有弹性，不像鲜鳜鱼那种肉质是那么鲜嫩的那种感觉。是的，好像我觉得下一锅一炸，然后这个红烧了之后，我感觉臭味比刚才其实那个生的时候要浓一些，可能是不是加热之后它反而到这个臭味会发出来一些。客人说的一般的臭味呢，就是我们厨师叫咸鲜那个鱼香味呢，它会更浓郁一些。像那个臭豆腐啊、毛豆腐啊，它也是乳香味的一种。就是说臭鳜鱼呢，它是乳酸菌发酵的，它这种乳香味呢，它口感和香味呢比较浓郁的。啊，非常地道。啊，地道是怎么地道的呢？姐，很嫩，而且我臭味差不多刚好。味道很好。他那个觉得跟鲜鱼红烧的鲜鱼，你觉得？那个特色肯定是个好啊。闻着臭，吃着香，看来这徽菜奇味已经收服了无数人的胃。台湾最大的海上牡蛎养殖场就在嘉义东徐，这边环境非常天然，水质非常清澈，产出来的蚵仔个个都是极品。当地有一家40年的人气老店，里面所有的蚵仔的料理通通都是饕客必点的。今天的米其林大发现带您走访他的故乡。这边就真的就是很乡下，就是非常非常非常乡下。哦，对，因为就只有开牡蛎的在地人，然后捕鱼的就这样子，然后也没有什么店家什么。对我来讲，我觉得它是一种幸福的味道。你来到东石，你可以用。去感受到当地的人情的热情，他们的淳朴，不会，他们是热情的，不是冷淡的。我觉得生活在这个淳朴的小镇，都觉得还蛮幸福的一件事情，很快乐。海丰渔港小镇，养客人家世代守护的幸福。嘉义东石是台湾西部最大的天然养殖场，清澈的水质才能孕育珠圆玉润的鲜美牡蛎。蚵仔是吃纯水的，纯水的，伊没有做过人工养殖，伊是纯水最大，纯吃海水的成长的。上天然的物件，上大的大概就是大概差不多这样子，就算是漂亮的了。
看来都已经是极品了。极品的，剩极品的。台湾的偏极品拿来祭五脏庙是大海的恩赐。一道道鲜客料理，这家40年老店让乡亲游客都有好口福。我们家是从开始有渔人码头开始，第一个开始做蚵仔煎的，然后陆陆续续才有，因为有游客进来，然后原本这边东石是没有人在做吃的啦，啊，到了那个7、8年前开始有渔人码头开始有游客进来之后，然后我妈妈还想说，哎，有竟然这样子，那把蚵仔煎啊，然后我们原本板的就有的蚵羹，然后用在既有的店面去贩售的。蚵仔煎啊，我们还有蚵卷、虾卷，因为那是我们从以前我爸那时候就接手做了，是，因为那本来是板的菜咯，然后还有生蚵，然后生蚵主要是它特别是在它的酱汁啊，对，那酱汁是我们自己熬的。我们的蚵仔是会裹两个粉啊，一个是湿的粉，因为蚵仔本身就是比较容易出水的东西，所以我们先裹了一层这个面糊下去，然后把蚵仔先包住，然后我们来裹第二次粉，要把它那个每一颗蚵仔都散开来，那炸起来蚵仔才会一颗一颗的。这样子蚵仔才能酥脆啊，它不会才起锅没多久就湿掉了。这是我们这边最传统的那个蚵仔料理，就是阿嬷的私房菜。你看，以前的人就是贫穷啊，所以用这样子来让分量更多。可是演变成说，你这样子裹粉之后啊，蚵仔的味道更鲜甜，它包在里面，对，它不会在汤里面。现在做什么呢？现在把蚵仔煮好的，韭菜上面，韭菜上面，嗯，这也是一道板豆的菜，是吧？对，就是，嗯，板豆菜延伸出来的。快煮好的时候就要再加上油条，然后你那个在吃的时候啊，把油条跟那个蚵仔，然后连同汤汁和在一起吃。这样会让你的那个味道更好。蚵仔煎、蚵仔酥、招牌蚵卷、油条鲜蚵、蚵仔包饭，除了新鲜，还多了这一味。这个肚啊，人家说牛奶蚵就是这个肚啊，这个肚会松松的啊，那个像绵绵的，嘿，会绵绵的，很好吃。人家说，哦，牛奶蚵就是在讲这个蚵仔最肥的时候，就是像这个，哈，这样就是牛奶蚵。你们可能会觉得说，哎，我到产地来买，为什么价钱跟我在外面买的价钱差不多？但是你们要想到是说，你来产地买它是没有水的，你不来灌水的。哦，所以就已经差很多了。对对对，啊你买就是湿的，啊你伫外口买就是也灌水，啊就差在那个水重就差很多了。咸度够的话，那个蚵仔吃起来会甜，会 Q 弹，然后你如果咸度不够，那个蚵仔吃起来会有一种土味，然后脆脆。供应我们科的那个养科的大哥啊，然后都是养在外海，然后有经过这样子的成长之后啊，它那个肉质会更结实。老店从板豆起家，第一代老板是宗泡塞，下一代儿女返乡接棒。无论开店还是外汇，每天用心张罗属于海口人的料理。我们今天的螃蟹也很大只啊，今天的螃蟹是人家在讲说是那个什么沙，那个沙姆。几点就开始忙了？哦，5点多。五点多，对，嗯，好嘞。所以板豆比餐厅还更辛苦哈。对对，因为餐厅不用晒太阳啊，这出来外面要晒太阳，而且这个时间很赶呐。这乌鱼子要先烤过是吧？对，要先烤过，会比较香。这就是家里面的蚵卷，是吧？对，嗯。
这是家里面的鹅卷。就板德的话，一定有这一道。通常都会有啦，因为算是把它推销出去。真材实料才是王道，老字号40年如一日，始终没有辜负东石鹅阿的美名，因为这雄青的海味要一直保留下去。那刚第三代的青蛙是传人哦，对，可以可以，对对对对，可以啊，这个哈，对，当这个哈，哦，我跟妈妈一样哈，蒸鹅阿蒸就好了哈。刚进来我们村庄应该会闻到一股鹅鸭的味道，对对对，就像差别在于小的时候回来会觉得说哦，怎么这么臭，这么臭车，对，然后现在回来，现在出去外面啊，然后回来会觉得说这就是家的味道，哦，那现在感觉不一样，会觉得真的是厨味比。